是那个维多克吧？今天好像这里的人比平时少些。哟，这个时间见到你，说明已经攒了不少特许券，都舍得拿来免除劳务了吗？看来你们适应的不错，了不起。现在可以告诉我们你所知道的隐秘规矩了吗？的确是好时机呀，刚刚好。怎么了？什么好时机？莱奥尼德他们那几个惹人讨厌的穷鬼都不在，跑到生产区打工去了。这么秘密的情报，我可不想让他们占了便宜。好了，你快说呀！千万不要在半夜来到发出怪声的管道附近，就算你躲过了看守，也可能会撞上更加可怕的东西。更加可怕的东西会是什么？食人族的集会。食人族在梅洛彼得堡？他们每个月都会有几次半夜期间的集会，传闻中在梅洛彼得堡失踪的人都与他们有关。更可怕的是，他们还有一种特殊的癖好，受害者剩下的血和肉，因为无法处理，会被他们想办法转化为各种形式，永远留在梅洛彼得堡。我想，我们可能见过你所说的各种形式。原来真相是这样，我胃里好像有东西在翻腾。看上去你不是很相信的样子。无妨，接触到隐秘的真相本来也不一定是件好事。我还有事，你们就当我什么也没说好了。旅行者，这次要不你还是相信吧，我可不想连血和肉都要永远留在这里。你居然是从这个角度考虑的吗？好像的确感觉微妙的放心了一些。唉，真是没完没了了呀！这次维多克不在，但是上午去工作的那几个人回来了，我们去问问他们吧。离我远点儿！你们什么意思啊？别在我面前提这种莫名其妙的东西！你们在说什么？我劝你们别多管闲事。他们几个的态度有点奇怪，好像在躲着我们。但是这么明显的不自然，难道是为了引我们上钩？不行，越想越恐怖了。还是要继续调查吗？好吧。一点把戏。
呀，菲尔汀先生。干什么？身为犯人不好好赚特许券，找我做什么？想问一点简单的问题，您晚上巡逻的时候有发现过什么吗？怎么关心起这个？不管晚上发生什么，都不是你们该操心的事吧？只管睡你们的觉就好了。这个……对的，就是1个月有那么几次吧，搞得我睡不好觉，我的耳朵很敏感的。还有这种事？不过我也不是每天晚上都值班的。这么说来，也的确听同事提起过，管道清洁日的晚上容易有怪事发生，很多人都不乐意在那几天值班。管道清洁日是干什么的？就是梅洛彼得堡排水设施进行定期清洁的日子，每个月有3天，好像今天正巧就是其中的1天吧。你们可以确认一下，如果情况属实，我可以替你们向上级汇报。哦，好的，我们今晚会注意的。那没什么事的话，我就走了。我奉劝你们别动什么歪心思，即便今晚我不值班，也会有人盯着你们的。放心吧，我们绝对不想增加刑期的。他走了。关于管道清洁日，你怎么看？的确如此，可菲尔汀先生说，今晚也是管道清洁日的夜晚，我就知道你会这么说。好吧，那今晚我们就熬个夜，但愿不会被看守抓到。好困，好累，可是还不能睡吧？今晚就是管道清洁日的夜晚，重要的调查时间。是啊，如果我睡着了的话，你可要记得叫我，我怕你一个人出事。旅行者，不会吧？你这就睡着了？旅行者，不能再睡了，快醒醒！我还以为你只是普通的睡着了，怎么样？这次见到什么了？真的吗？这下终于要水落石出了。可是那食人族的传说呢？这又要怎么解释？时间差不多了，我们走吧。要小心避开巡逻的守卫才行。
小心点，被看守抓住了可就麻烦了呀。在这里。应该就是这里了吧？惊喜！你们是白天时候的？很有胆识嘛！你们应该知道我们的身份了吧？劝你们赶紧离开，不然谁都救不了你们。哼！就算是又怎么样？惹急了我们的话，我们随时可以把这个传闻变成事实。喂，你们到底为什么要放出那种谣言？待在这里又是想做什么？我对你们没什么好说的，现在回去监舍区睡觉，当做什么也没见到。我还可以当做你们没有出现过。快走吧，这里真的没什么值得你们感兴趣的。啊？你刚刚说什么？这句话不是大哥他离开的时候？你认识我们的大哥？大哥原来是身份这么显赫的人吗？我们并不清楚，他在这里一向对自己的身份保密。是大哥让你们来找我们的吗？原来是一群公子的小弟呀！看来他之前在这里混得很开嘛。那天晚上他说的话，只有我们几个知道。除非是他出去以后和你们说的。这样就说得通了。好吧，我相信你们。哦，你这招真好用。大哥他刚来梅洛彼得堡的时候，很惭愧，我们对他的态度很差，甚至处处针对他。但梅洛彼得堡是尊重强者、认可实力的地方，不论是打工时候的毅力，还是在权力斗技场的英姿，哪怕是教训我们的时候，他都展现出了卓越不凡的才能。于是，后来我们就决定跟着他了。可有一天，大哥忽然告诉我们说，自己必须想办法离开这里，不惜一切代价。只因为他再次听到了那个呼唤他的声音。身为小弟，我们自然把大哥的事当作自己的事。于是，我们花了些功夫，根据这里已有的隐秘规矩，编造了食人族的规矩，并广泛散播，只是为了在管道清节日的夜晚，为大哥创造逃出去的机会。通过创造这样的流言，让犯人和看守们都不敢靠近这里。人们对未知的恐惧还真是好利用呢。可是公子不是已经逃出去了吗？你们为什么每个管道清节日的夜晚还在这里？因为据我们所知，大哥离开的那个通道其实并不能算是出口，应该是死路，里面连通的是已经废弃的工厂片区，而且就算有办法逃进海里，距离水面也太过遥远，应该没人能活着抵达。但大哥还是执意要通过那里，似乎有什么执念一样。于是我们说，你不在的时间里，我们会对每一个人装作你好像从来都不存在一样。而如果你要回来，也一定要选择管道清节日的晚上，我们会来接应你，以免这件事被发现。哇，你们居然为了这句承诺，每个月的这几天都要冒着风险半夜守在这里。但我们心里其实也知道，这么久还不回来，大哥他多半是真的逃出去了。那有没有可能他遇到了什么？没有意外可以打倒大哥，我们都相信这一点。好啦好啦，我就随口说说的。别出声，跟我们来这边。从这里上去的路线已经被封住了，是不能通行的。大哥是从这下面离开的，他走的时候下面还没有淹水。后来我们几个也试图从这里过去看看，结果发现已经有很深的水淹上来了，除非有特别擅长潜水的人，不然根本过不去。
难道公子是被这里的水困住了？可能性也非常小。大哥他水性特别好，我们都知道的。是吗？那快让他去调查一下。如果有关于大哥的情报，请务必告诉我们。时间已经有点晚了，再不离开的话，怕是看守要过来了。情况我们了解的差不多了，赶快离开这里吧。终于得到关键信息了，也不枉我们这段时间的调查呀。你说的那个擅长潜水的人是菲米尼吧？如果拜托林尼的话，就能让菲米尼给我们帮忙了吧？公子那家伙到底去干嘛了呀？可让我们好找。好在再等一段时间以后，真相应该就水落石出了。精神一松懈下来，我一下子就困了呢。我们抓紧时间睡觉吧。晚安，旅行者。早上了呀，感觉还没睡够呢。昨晚真是太折腾了。等等，那边的难道是林尼的小卡片？让我来看看上面写的什么。你们可能还不知道吧，今天可是每个月一次的自由日，大家都不用劳作，正是调查的好时机。我们好久没有联络了，不知道你那边有没有新的进展？午饭之前到工厂区老地方再碰个面吧，我有新情报。运气不错，原来今天本来就放假呢。看样子林尼那边的调查也还算顺利，不知道他发现什么了。距离会面的时间还有一会儿，那我们也稍微跟这里的人再聊聊吧。一点把戏。在这里。哎，那边的小姐妹，
对，你，哎，我说你喜欢打牌吗？就是那个七圣召唤。你们这些喜欢打牌的人，也不用像薄荷一样长得哪里都是吧？嗨，瞧你说的这是什么话？有人玩七圣召唤，多正常的事儿啊！来一把吗？哦，好吧，不勉强。你一直在这里找人打牌吗？可这里明明是打架的地方呀！哈哈哈！打拳也好，打牌也好，都是比赛，没区别。梅洛彼得堡里打牌的人太多了，我是碰巧见到你，想着你是从别国来，多半也打过牌，嘿嘿，才来会会你的。可以。那作为这里的前辈，你总要表示一下，对不对？比如给我们这些新来的讲讲这里的故事。还以为你们都打听过了呢。好吧，话题你选还是我选？你选吧，听过的我们就直接跳过。行，怪异传闻听过没？那墙角经常有人聊闲话的事儿，你们知道吗？有2个男人经常在走廊拐角聊些有的没的，瘦的叫拉维兰，胖的叫库斯图，人们叫他们炸弹兄弟。我是没觉得他们的消息有多劲爆，我每天在工作区听到的闲话差不多也那样。哎，你要是感兴趣，可以去找他们聊聊天。那2个家伙废话多，人倒是没多坏。还有别的吗？我想想，哦，看来得找点压箱底儿的消息了。哎，你们知道公爵以前也是梅洛彼得堡的犯人吗？哦，真的假的？真的，公爵之前也是我们的一员，他好像是犯了什么事儿被流放到这里，后来不知怎么当上了这儿的头，从普通犯人到梅洛彼得堡的老大。说真的，我有点佩服他。禁区，听起来像谁编的词儿，我没听过。别人告诉你们的吗？也是四处听来的传闻啦，你不知道就算了。还有没有别的消息？别的，这回真想不出来了。等下次有什么趣闻再聊吧。前提是你陪我打牌。你看，那边有人聚在一起聊天呢，我们靠过去听听看。要我说，上面的人都拿自己当贵族，谁在乎我们这些野狗呀？哎，我可不是野狗啊，别随便代表我。不用急着撇清自己，来了这里大家都一样。我听说，就算刑满释放，离开这里也好不到哪儿去。坐过牢的人能一样吗？哼，我可不信。要是哪天发场大水，把整个世界淹了，所有人从头开始，该多好呀！胡说什么？我还有家人在外面，去你的乌鸦嘴！听好了，上面是不怎么样，可这里未必不能久留。我听说，就算刑满释放，也可以留在这里打工，不就是很好的出路吗？让水上的世界见鬼去吧！不知道你哪来的自信，人家又为什么非要录用你呢？你又没什么长处。哦，他们对水上的世界很不满呢。话说回来，水上、水下这2种说法，我在地上可没听过，好像是梅洛彼得堡的囚犯才使用的说法。
说的也是。表格是整理不完的。那边也有一群人，去听听看。所以我说，这种事情本来就……哎，你们是谁呀？干嘛突然凑过来？哎，不好意思，难道你说的是那种不能公开聊的话题？什么嘛，是自来熟啊！你别一副不介意他们加入的样子。哼，好吧，你们应该庆幸我们不讨厌自来熟。库斯托，你听见没？我们人真好呢。看你们的表情，是想听消息啊？哼哼，在那之前，真巧啊，我可是认识你们两位的。啊，我们这么有名吗？让那位公爵亲自带着巡视的人可不多啊，大家多少都打听过。听说，哎，你们也犯了事儿？小错，我喜欢你的说法。哎，你看，心态好的人随时都能加入我们这个群体，跟有些家伙相当不一样。群体？我叫库斯图，他是拉维兰，一般人喊我们炸弹兄弟。哦，当然了，不是我们玩炸弹的意思，而是我们的消息总是很劲爆。不就是聊小道消息吗？讲得这么好听。错了错了，了解情报有助于你在这里过得更好。比如谁和谁是一伙的，谁有什么传闻，谁不合群，不想知道吗？呀，这些都是能卖钱的情报，你们总要证明自己值得我分享吧？库斯图就是这样的啦，说句好听的哄哄他就行了。福利餐，福利餐。对对，昨天吃的那顿特别棒，现在想起来还回味无穷呢。哦，是吗？哼，不瞒你说啊，最近这些福利餐有我的功劳，我在厨房帮佣半个月了。哦，也就是说那些好吃的肉排是你做的吗？你太厉害了，该不会是专业的厨师吧？哼哼，没错，我就是专业的，以前专门去学过厨艺的。没办法，既然你们喜欢我做的菜，也算是半个同道中人吧。那听好了啊，接下来的信息能帮助你在梅洛彼得堡认清现状。梅洛彼得堡内部势力错综复杂，我们这儿基本不归水上那些人管，大家都像野狗一样。最不能得罪的人你已经见过了，公爵莱欧斯利，他比你想的还有消息灵通。很多时候他不管只是因为不想管。公爵青睐的人，就连去医务室看病都有额外优待呢。哎，不就是朱里厄那小子吗？我可不觉得他有什么意思，3天2头跑医务室，这正常吗？要我说，他就是装病逃避工作。那你也不能否认朱里厄来这里之前是枫丹科学院的高级人才吧？管他是能上天还是能反重力，来了梅洛彼得堡一样是阶下囚。
说起来，上次我还看见朱里厄跟那个陆尔威一起经过走廊，据说他们在图书室吵架，还动起手来了。这个朱里厄，嘿，真糟糕！他居然打女人，真没想到。哎呀，但那个陆尔威也不是什么正常人，成天唠唠叨叨和男人打架，最后也送去了医务室，3天2头见他往那儿走。哎，等等，该不会他俩该不会在那里偷偷约会吧？怎么想都不可能啊！我看那次陆尔威也把朱里厄揍得够呛，我们想多了吧？转了一圈，也是时候跟林尼会合了。根据之前的约定，我们到生产区找他吧。在这里。惊喜！一点把戏。看你的样子，调查小有成果。这种时候就不要客气了，大方承认我们打听到很多消息不好吗？真不愧是你们，那我就洗耳恭听了。哦，没想到是这样。梅洛彼得堡的传闻不可信，公子大人失踪，估计是因为他找到了离开这里的方法。不愧是执行官，比我想的更有本事。啊，但只是这样，还不足以向父亲汇报。我们需要知道公子大人去了哪里。我听父亲说过，公子大人算是度假，但也有着自己的打算。他这次失踪，很难说会不会与私人目的有关。公子离开的地方已经彻底被水淹掉了，我们得找有专业潜水能力的人去追他。
话都说到这个份上，不用你们说我也明白，这份工作只能交给菲米尼。对对，他在吗？他在忙今天分的工作，聚在一起太引人瞩目了，之后我会单独通知他。别客气，既然说好合作，我们不会让你失望的。反而是你们俩，居然能在那个莱欧斯利眼皮子底下掏出这么多情报，我都有些佩服了。嘿嘿，打听消息向来是我们的强项啦。我想想，菲米尼必须沿原路寻找公子大人的线索，而想走那条路，他最早也要在下次管道清洁日行动，距离现在还有6天。之后他大概得花2到3天时间。这都能推算出来吗？合作久了，肯定对彼此的实力有概念吧。旅行者，我建议我们9天后再在这里碰面，到时还可以接应菲米尼。不过，有件事得麻烦你，对公子大人的调查，现在只需要等待结果就好。但禁区的事，还需要更进一步。菲米尼不擅长伪装，林尼特还在其他区域打听禁区的事，我接下来得为菲米尼制定行动计划，所以只能交给你啦。什么事？难不难？不能说简单，但如果是你，应该能做到。听好了，我需要你找理由潜入医务室调查内部环境。你说过有些形迹可疑的人常到医务室会合，那里可能跟我们追查的秘密有关。你和护士长见过面，他对你的警戒心会低些。查清楚医务室的结构、内部情况，有任何线索都记在脑子里告诉我，但也别太冒险，安全第一，好吗？抱歉，习惯性说了一堆，跟你说这些有点像在和妹妹聊天，也不是什么坏事呢，对吧？那我们准备一下，尽快行动。就在这里告别吧，别忘了，我们9天后再见，注意安全。你先待在这别动，我偷看一下。里面好像有人在，哦，不止一个。对，我认为这个细节。是吗？我听不清，还是正面试探吧。你准备好了的话，我们就进去。没事吧？哎呀，怎么了？别慌，请慢慢说。这家伙刚才突然说肚子痛，想吐，一下倒在地上站不起来，我不知道该怎么办，四肢发冷，手指抽搐，脸色也不太好，不会是中毒了吧？我来看看，请躺到这里。别担心，我会把你安全送到病床上的。来，扶着我的肩膀，慢慢向前走。坚持住啊！没关系哦，生病的人不用说对不起。现在我要给你做一个初步检查啦，请放松身体。
明白了。初步检查确定他没有生命危险，已经排除了最高等级的忧患哦。好的，但是下面我会进一步为病人诊断。脏器也没有大碍。这里呢？哎，按理说应该没有大问题才对啊。这里呢？疼吗？哦，我明白了，原来是这样，应该只是吃坏了肚子，情况也不算严重，只是发作时肚子会特别疼。原来是这样，还好没大问题。最近也有其他犯人反映伙食有问题，我会尽快将这件事反馈给大厨维尔赛先生的。恭喜你，忧患程度很低，过2天就会恢复啦。先在这里休息一下，我去给你拿点药。洛尔薇小姐，我不在期间就麻烦你照看一下这位新病人啦。好的。护士长一蹦一蹦的走掉了。你好，你现在感觉如何？他肚子痛得很厉害，刚才来的时候一路跌跌撞撞的，我很担心。西格文小姐说没事的话，就不用太担心了。她是我们这里最好的医护人员。目前看起来也只有她一位医护人员呢。确实。什么叫确实？这话未免有些片面了。我不是要为梅洛彼得堡说话，但被关在这儿的人可不都是饭桶。有些人虽然犯了罪，被迫留在这里，他们也懂些医术，会帮着西格文小姐给大家看病。好吧，你说的都对，我只是不明白为什么你非要在病人面前说这些。你自己不也还病着吗？精神那么好。对，抱歉，我激动了。你们也身体不舒服吗？老问题了，都是慢性病。我是定期复诊，顺便拿护士长开给我的药。至于这位小姐嘛，她可能觉得自己稍微学过些医学知识，就能在这梅洛彼得堡里做护士长的左膀右臂吧。哼。注意你的措辞，朱里厄先生，别忘了我会动不动心悸都是你造成的。别吵架呀，你们2个有话好好说啦。好了啦，不要闹了，反正大家迟早会被释放，这种事有什么好争的嘛？可是，出去还早呢，天知道出去以后，我们这些人还能不能过上原来那种生活。请允许我结束这个无趣的话题，并且短期内都不要再在这遇见你，朱里厄先生。彼此，小姐。刚巧我也休息够了，这儿真吵闹，我得回去。再见。那个人慢慢的走出去了。他总是这样。很抱歉让你们看了这么一出闹剧。我是洛尔薇，那家伙，他叫朱里厄。但愿你们不用跟那种奇怪的家伙打交道。你看上去真的很讨厌他呢。
然了，没人会喜欢那种眼高于顶、每天只想着研究那些奇怪东西的家伙吧？还是不说他了。我会陪你们一会儿，西格温小姐很快就会回来，吃了药，你一定能马上好起来。不，没什么的。我回来啦，你们有乖乖休息吗？西格温小姐，辛苦你了。有乖乖休息吗？没有起来乱走吧？来，这是2天份的药片，先吃1片，吃完继续躺着。哎呀，陆尔薇小姐，刚才我走的有点急，你还记得我们聊到今天你该吃什么颜色的药片吗？我记得，黄色。是吗？明白了，这些是你的份，今晚服药后早点就寝，睡个好觉。好，那我就先告辞了，祝你早日康复。再见啦。我要写病历啦。旅行者对吧？跟你确认一些细节。刚才那2位太吵闹了，让这家伙歇会儿吧，我来说好了。他的症状是腹部疼痛，伴有呕吐欲望。还有其他问题吗？好哦。除了吃药，还需要注意什么吗？没有啦，他身体基础还不错，服药后恢复一定很快。这期间请清淡饮食，另外晚上不要熬夜。明白了，我负责监督。要睡觉了吗？也好，休息一下吧。我们一起走过了很多地方，你别看他这样，其实他是最可靠的。是吗？那你们是最好的伙伴了。醒了。感觉怎么样？你睡了好久，可以放心回去啦。按时服药，清淡饮食，记住喽。谢谢护士长。真亏你能睡着呢，还嘀嘀咕咕的说梦话，我都快被你吓死了。没有，不过你一直在嘀咕什么“泰蒙不许抢我的烤鱼”，把仙条墙放下之类的胡话。你睡觉的时候，我一直在跟护士长聊天，总觉得他很坦率，屋里也没有什么可疑物品，会不会我们找错方向了？哇，你真仔细，居然还有这种可疑的小地方。我们得把消息传给林。
子了，去找林妮会合吧。这几天你们没遇到麻烦吧？我们这边就是按照作息表工作生活，没什么特别的。那就好，说明你潜入医务室没有遭到怀疑。你们传来的纸条我们都看过了，菲米尼2天前顺利通过管道离开了，林尼特昨晚也按计划装病潜入了医务室。他怎么也过去了？上一次你们帮忙踩点已经是额外的工作了。说直白些，就算是当作请费米尼出面的交换条件，你做的也足够多了。潜入有人把守的据点，跟一次性调查工作不一样，必须尽量降低人员重复性，尽可能让每个个体的嫌疑都缩小。林尼特也认为，上次你已经替我们迈出第一步，接下来的事他会处理。林尼特，希望他一切顺利。接下来，在菲米尼返回之前，我们一起去看看林尼特的情况吧。如果进度正常，他那边应该也调查的差不多了。现在过去没关系吗？我观察过，每天午餐前，护士长西格文都有半个小时左右不在医务室里。林尼特会把握时机，现在和他碰面风险不大。而且我是他哥哥，哥哥关心妹妹的身体很合理。好，那我们赶紧过去吧。在这里。打扰一下，请问林尼特在吗？哦，奇怪，林尼特。啊，护士长真的不在呢，可是林尼特也不在。不应该。林尼特很少贸然行动，我们约定过，假如他临时变更计划，肯定会想办法传达给我的，除非……看看这附近有什么线索吧，顺便等一会儿，万一他只是走开了呢？有一些书，还有几张文件。哇，看起来也是病历。哇，深入护理，如何使你的患者高兴起来？简单理解情绪背后的成因，笑的意义。有些书名听起来还挺有趣，护士长居然会看这些。里面还有教人理解别人意图和心情的书。难道因为他是美露心，还是说他很需要了解患者的心态？护理工作确实有这方面需要，不奇怪。大部分都很整齐，只有一张床有人睡过的痕迹。应该就是林尼特躺过的床吧？你说他装病来着？他会说他偏头痛发作的很严重。一般来说，护士长应该会让他躺下休息，去给他拿药。说明从林尼特睡下到他离开这张床，护士长都没回来，或者是他根本没打算整理。
就是这个，我们上次也看到了。这里不能说伪装的很差，但多少有些刻意。挡板后面是空的，看它的体积，也不该是拆开才能进入的那种入口，应该有机关。林妮特难道是进入了这里？但不应该。这种情况，他绝对不会贸然行动，他会先联系我，再看看还有没有别的线索。别紧张，先看一看。喂，你们看，这里有张纸条。纸条？就在这里，上面还有字。这是依照你们几位的习惯，就以卡片、纸条之类物品作为信息媒介好了，也算是一种致意。这是？就这一句话。反过来，这。给我看看。你的表情突然好难看，我来看一下，要不要猜猜看，那位名叫林妮特的愚人众下属成员现在在哪里？难道他已经……莱欧斯利？难道他是故意不在医务室设防，让我们上钩？等一下，你是说他从一开